也是皇上。据线报，这片芋头地里面有七星姨出没，今天来会一下他。先找个草洞。这里水太浅了，根本没法钓的。找了一条小沟沟，超级小的，只有10厘米的宽度。不知道它里面有没有货呢？逗它一下，这样吃得更快。诶，网线，两颗，还有一个，好多红的一个网线的。哎，亮。你这种装的干嘛？妈，得来哇！好久没到过皇上了，这是好货啊！我单抢一个，我都没得摸。真在。你妈都没看嘛？这线好像已经绷紧了。有。也是皇上，这里好多皇上啊，好货。千万别把我的线给崩断了。皇上一条。我也带了一条了，这次比较小。哇，6只上，哈哈！上一条小弹脚，不大。打上去的，要记得下来哦。真是寒畅的收获。希望搞个黄鳝粥。20岁的时候，我很有理想，做着醒来都会激动的梦。处理完才这点货，煮过粥都不知道香不香呢。就能起航，海角就是远方。再来一斤。无所谓。泡一下出锅，放点南瓜来增加色泽，下点姜块去腥。再用9节白菜。一点盐巴，一点酱油，最后再用2瓣荷花花瓣，不为别的，就会看起来不那么寒碜。荷花黄鳝粥出锅。